作为一个臭打游戏的玩家，我的键盘基本上都是以游戏键盘为主。像我现在的主力键盘就是自主的 Xtrfy K5。当我意识到我真的需要一把正儿八经的以输入体验为第一要义的偏办公类的键盘的时候自然而然就将目光投向了外网非常大火的 Keytron 可创。那我非常喜欢的几位外网博主，例如 Canis Frank P 还有 Ultimate Tag 都对他赞不绝口。本来我是被可创的代表作75配列的 Q1 深深种草了，但是鉴于是对这个品牌的初尝试，那我最后选择的是 Q1 的青春版，同样是75%配列的 V1。那它的表现如何？那就让我们开始今天的吹水。靠装混出了名堂，至少我不在乎华东跟石家庄20个平方。我现在情况，一场演出是你1年的收入也感觉太平常。我告诉 Mercy 我白聊天，我还是在和伴着说话。我不管做不做大，我只想把所有同样的在线人下。上来先看外观，作为 Q1 的青春版 V1 在外观上基本是没有变动当然那 Q1 的 CNC 铝壳也被替换成了磨砂塑料外壳。极其方正加上粗大的边框，很符合可创的品牌调性，并且可创也将 Mac 的适配作为其中一个主要的设计方向。比较板正规整的外观也很符合 Mac 办公的调性。那摆把 V1 在工位上一看，就是加班模范。你说你整个花里胡哨的游戏键盘，那领导隔15分钟就来看一看你有没有在偷偷打游戏，就会极大的降低你摸鱼的效率以及安全性。而75%配列就是将小键盘区以及功能键移除，仅保留最常用的4颗功能键。而我也是第一次尝试75配列那最舒服的点就在于这颗单独的 Delete 键，作为视频剪辑以及作图最常用的功能键之一，独立的 Delete 真是让我实现了盲操作自由，再也没有误触的可能了。而最让我惊喜的在于整块键盘的做工以及小设计。那首先，虽然降级采用了磨砂塑料边框，但是观感上丝毫不廉价。表面触感温润细腻，并且不容易沾染指纹以及手油。边框四周也有做圆角的设计，防止割手。整把键盘采用的黑、灰、红跳色设计，也在不失沉稳中丰富了观感。那右上角这颗旋钮我真的爱了，那晃动幅度贼小，金属材质配上齿纹很高级，手感也很紧致，阻尼感也是到位的。那真的就跟游戏键盘上那种旋钮不是一个世界的。那最让我喜欢的一个小设计就在底部，8颗金色内六角螺丝固定的方式不仅提升了质感，同时也方便了拆卸我真的是受够了那种卡扣设计的上壳了，我的 K5 都被我掰裂了。拧开螺丝就可以看到 V1 的内部结构，相比于 Q1 的 Gasky， V1 则回归到了船壳的结构，底部也配有一整块硅胶消音垫，并且配有挖槽，进一步降低了共振。那 PCB 中间的 EVA 夹心棉倒是一般般只提供了最基础的效果仅此而已。轴体方面是可创定制的 K Pro 轴体带防尘罩，据了解是华诺代工的。那我这一把是 K Pro 的茶轴，触发压力为50克，触发段落为2毫米，轴体段落感并不会很强，但是敲击的反馈感不错。出厂有做润滑，后段落的行程很顺滑，触底也很扎实。那惊喜的是整个轴体压根不晃。对比我装了快银 V2 的 K5就可以看到V1 它作为一把输入键盘的底蕴，那整个打字体验就一个字稳。而大键在手感上的表现不错，配备的是加德龙敞润卫星轴，大键没有晃动，空格也没有跷跷板，大键的触底反馈相当沉稳。不过在声音方面显然不是 V1 的领域，空格有钢丝音，那大键的触底声音也比较次。不过 V1 也是支持3角、5角的热插拔，并且是下等位的设计，基本上适应市面上绝大部分的轴体。那话不多说，听声音。那键帽是 V1 上越级击杀的点了，那采用的是双色成型的 OSA 高度的 PPT 球帽，
在此基础上也有做人体工学的梯度，这个键帽的质量只能说顶级。那整体触感干爽的同时又很丝滑，边缘规整的一匹。那水口更是做了隐藏中的隐藏式设计。那字符印刷清晰，字体边缘分明，可以说即使是单买也完全值得入手。那成品只比套件贵90块钱，光是这套键帽就足以让你赚回差价。那出厂本身自带的是 Mac 键帽，那也有附赠 Windows 的增补去替换。那 V1 上也有一些独特的卖点去展现它的性价比。那第一个就是接口处的系统物理切换键，那在方便切换操作系统的同时，也清晰的告知你现在处于什么模式之下。那比其他需要组合键切换的键盘，那不知道高到哪里去了。那第二个则是支持 QMK 以及 VIA 的自定义编程，并且支持 Windows、Mac 以及 Linux 系统。键盘上所有的东西，包括按键布局啊、组合键啊、红啊、灯光等等等等，完全可以按照自己的喜好打造一把专属的 V1。当然 V1 作为可创的入门款也存在一些局限性。第一个也是我最想问的一个问题：为什么不做无线？那本身 V1 的塑料外壳已经没有铝壳的干扰问题了，并且本身风格也是适配 Mac， 那没有无线真的很不符合 Mac 用户极简的需求。同价位里3模键盘的选择其实也并不少，这个势必会是 V1 的一个痛点啊，只能说等一个 V1 2代了。那第二个则是声音，虽然 V1 的手感真的很不错，但是内部的用料加上轴体的调教取向，使得 V1 在声音方面可以说是毫无追求了。那高情商的说法是让玩家有更多动手的空间，那低情商就是希望可创能在声音方面再多下点功夫了。那毕竟你身处于客制化战场，就不能不让人挑剔你的玄学等级了。那第三个则是语言，那虽然可创早期确实主要面对的是海外市场，但是作为目前在国内正式发售的国产品牌，快速指导居然是全英版本，那这有点败好感了。那玩键盘还得考4/6级，真的没道理的。那虽然详细说明书里有中文，但是还是希望能看到对中国玩家的那么一丝偏爱。那目前 V1 的售价从298元到428元，那包括了单套件啊、成品啊以及旋钮版本的几个选择。那 V1 整体的设计语言啊、做工质感以及到手手感都完全对得起售价。那如果你是需要一把到手即用、价格又不高，并且有着优秀输入体验的办公键盘，那 V1 绝对值得纳入你的考虑清单。那其实本来我想说性价比真的很不错，但只能怪目前键圈真的太卷了，最高400元但没有无线的痛点，也绝对在劝退一部分的潜在用户。OK， 这就是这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感谢你的收看。如果你喜欢本期视频或者喜欢我，那速点上关注，再长按一下一键3连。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886。I feel the rock, feel the rock, feel the, yeah. I feel the rock, feel the rock, feel the, yeah. I feel the rock.